新派正义集结的人物是，哪在半路，一日要求五分先生背上集结一关。有这步，正是李素环真的心狠。两分派，怎能任人来抽？又不是咧抽奖大奖赏，牛逼逼！范伦，你无甲我救你，你无看到我真无用。险险啊，差一点点啊！叫做喵，快点让我上去！我是混将不叫人。人心地是我开水清清，我定将其消灭。啊哈，就怕想甜了，我心想。对，武魂气沉气浊，不连轰他都气。对。是，原来伊武魂是一丘之貉，不可观用。尤其讲我是五魂，你带咱啉酒了，要心情悠哉悠哉。是啊，苏环金自己逍遥去，将所有事情拢撒乎你，真是有够朋友。你嘛，连苏环金一些情谊拢不做。嘛是真有够重情义，怎样不开金口？不要紧，你尽量继续你的大牌。反正现在全部你的苗条拢指向你了，你可能也不知影自己为什么进红吧？因为最近人拢讲苏焕金就是印心洞幕后的恶手，而你当然就是迄支白手了。啊哈！这该不是你两人讲的吧？你怎有可能看到你这张该死的面孔，这种文字的记事？你是阮爱军心目中的白马王子，是四魂眼中之下的动作人物。我不和你拢来不及了。当然，所作所为的一切，拢是为你好，怎有可能加害你呢？那这件事情，就由着恁四魂。带我魂定清了，不瞒你说，为了替你撇清身份的问题，我已经将黑暗道中的孩童带往挂日仙乡，现在就等你回去，为检证明你自己的清白。你想看吗？如果检出你病历有所变化，众人就会老将你以素还真，看作同一个人。如果检测这名孩童也无变化，同样无法证明苏焕金的清白，那我魂不就愧对好友了？我魂，你太心急了。
事情总爱一件一件来，另外各地的枪毙的，这个海东竟然宁可认出当初咱众人相知时所做迄首诗，真是神奇啊！你无感觉伊身份真可疑？恁宁可将我们都带走这个海东，也真是无简单。这名海东有可能是苏焕金，有可能什么人拢唔是。原有乜苏焕金，当然是要你这名苏焕金的好友来鉴定咯。行，无痕，卖再拖延时间。该伊的人是苏焕，恁真正放心将无痕交我的身上，正好，你就将证明这句话，当面交爱军讲吧。行。我实在想无，你这个人来真古莽。如果这名海东真是苏焕金，你也无希望有危险吧？为什么我们会真受欢迎呢？